这是有民众投诉的，在屏东县的春日乡举办的主席杯的路跑活动，旁边待命的救护人员竟然在车内喝起了啤酒，甚至呢还将照片 PO 到网络上去炫耀，引发民众负面的观感，如质疑说要是发生了紧急的事故，根本没有办法出勤救援。那么后来卫生所回应，当时车上的两名救护人员是在活动结束之后才喝酒的，但是在公务车上喝酒的确是不妥，现在已经送请了考基委会将两个人作出惩处。穿着黄色制服的救护人员一旁竟然放了一罐已经开过的啤酒，夸张的是他们不止把待命的救护车当成了喝酒场所，甚至把喝酒的照片大喇喇 PO 到了脸书上，直说大热天畅饮一下。路跑活动结束以后，中午他们发便当的时候，有人就提供酒吧或者怎么样，公务车使用不当的一个原则了，那考纪委员会这边会尽快处理。原来这个月15号，屏东县春日乡举办主席杯路跑及民俗竞技活动，照片里选手们个个跑得汗流浃背，没想到负责待命的救护车却被民众投诉成了行动喝酒车。卫生所也证实，当时车上两名救护人员确实有喝酒。他们没有想到会引发那么大的那个风波啦，他们也很自责啦。原本是用来防止意外发生的救护车，没想到却被发现救护人员执勤时喝酒，万一发生紧急状况，根本无法出动救援。虽然卫生所回应喝酒的救护人员并没有影响工作，但照片已经引发民众的负面观感，将对这两名约聘人员作出惩处。中天新闻张中华张欣怡屏东报道。